业主花2000修埋在墙里的下水管漏水，这是楼房的主下水管，所以这个接头坏掉了。刚开始业主找了好几个水电工都不接这活，因为楼上一直漏水，所以这个不好修。如果修不好了，粘不好了，还是继续的漏水，那么这个活呢你就干不清了。这才导致业主最后出2000的高价来请师傅维修。你看师傅粘接这个下水管的时候，他非常的聪明，你看了吗？他套了一个方便袋，然后下边这个就可以粘接了。因为这个方便袋存住了水，它不往下滴水，就可以粘接这个管箍了。这个管箍粘上以后，其他的它没有接好也没有关系，因为这个管箍很重要，所以这个时候它再接上面这个水管这一节短管的时候就没有问题了。这样刷上胶，把这个伸缩接头给它撸下来，然后把这个螺母给它拧紧，这个水管就修好了。一般人没有这个技术啊。